懂得善用时间，好好的用功修行，自然能够安顿身心。疫情对于整个人类社会是一项新的学习，学习人与人之间的同理心、慈悲心、体恤的心，劝请大家不分你我，用各自的宗教来安顿身心，让疫情能够早日消除，回归正常的生活。因为一个人要到在床脚有个在家，跟着进入大经，这是要非常有大、真大的耐心，加真大的愿力。所以我带大家人来到这，不只是赞叹，也来学习伊在修行中间，用什么心态来看。所以希望大家人依着传妙师的修行，咱大家共勉，咱来更加珍惜，咱来放下着对立的心，这是会当解除疫情，我感觉是痛苦的方法。面临国土危脆，人心不安，示众弟子需要承担使命，发挥力量，运用佛法发好愿、结善缘。艰困的时刻，更要说好话、做好事，分享感动的故事，运用时间深入修行，并回向社会大众身心安定，世界和平安乐。沈方新闻郭文许建议台东采访报道。